你太太的家人，他们对你有什么看法？你要结婚的时候，他们有没有说什么？他妈妈也是，不是很同意。真的吗？但是你这么厉害、这么有名的人，他们还是不同意。当然是有一个可能家人是会放心的。如果我们回去怎么办？很多疑问。但是相处多的时候，他这种就是说，怎么样的人是我自己跟相处的关系。对，那你的家人呢？当然一样哦。一样吗？所以你打妈妈也是。给妈妈，我要跟一个台湾的老婆结婚生小孩，妈妈说什么？有吗？我妈妈是比较还好，我妈比较